走到这儿突然灭了。对。哎，你来加，别动风，松开吧。几个油呀？95。加完你又去1号加油站，知道吧？对，10公里可以跑多远啊？10升油可以跑，这车的话50公里不成问题吧？正在加，正在加。倒油也得个过程。你扶住啊！全倒完，钥匙我打一下我。我打吧。你打。